讲一嘴思念的茶，配一片故乡的话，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。欢迎收听《故乡生活台语诗》。来去湖边，天气凉凉，湖边的红砖仔路拢无人，咱做伴行伫红砖仔路里，慢慢啊散步，轻轻啊开讲。天气袂寒。湖边的气氛无啥先入冬，咱做伴徛伫红砖仔路边，无都市的吵闹，有树林的清芳。湖迄边的树仔色，有的黄黄，有的红红。湖这边的树叶仔，有的密密，有的long long。烧润烧润的日头照过树旁。规阵啊清风，微微啊在相送。咱做伴坐伫这恬静的湖边，所有的烦恼拢会当甲放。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台语诗第105集。欣赏的是高雄的林凤珠老师伊所写的《来去湖边》。接入去，咱邀请林凤珠老师为咱来介绍这首诗创作的背景甲含义，也有这内底台语文的用意。来去湖边，这是我和两个学生。迄阵去阮高雄市的丁清湖大碧湖阮遮的人拢讲大碧湖去野餐。当然，我拄仔咧讲的迄两个学生，其中一个就是千芬，那另外一个就是啥？伊咧写书法的，迄个叫做博彦那有一摆博彦招我和千芬，阮三个去即个阮的丁清湖遐去野餐。那迄个时阵是已经冬天啊。你著知影讲，咱即阵的天气已经和较早无共啊。较早冬天像冬天，有当时啊行伫外口，喙拢会出烟，尤其是早时啊，拢会冒烟出来。但是即阵冬天也无像冬天啊，阮迄天三个做伙去丁清湖的迄个冬天迄天拢袂寒，无像冬天拢袂寒。啊，毋止袂寒阮行伫迄湖边的时阵迄风吹来一丝丝凉凉，那迄日头照着是安尼烧润烧润。咱台语有一句话伫咧形容冬天袂寒、袂热的日头，叫做烧润烧润。那即个烧润烧润日头阮伫迄天伫迄个湖边安尼，互阮规个伫湖边迄个气氛日头烧润烧润，阮感觉很舒服，真好安尼。迄个冬天的即个湖边的树啊，你讲的亲像讲热天、春天遐尔清脆佫无，有的已经小可转红啊，所以我伫即内底讲遐个树叶啊，迄湖边的树叶啊，有的黄黄，有的红红，有的密密，有的long long，安尼。这首诗就是伫即种情形下写的，和迄阵千芬还袂甲收起来做客查某囝，含两个学生去丁清湖野餐，我做一个安尼。迄一冬的高雄的冬天袂寒，来到即阵，阮高雄的冬天嘛无啥会寒。那伫即首诗内面，我所运用到的即个台语字讲湖边的树叶啊有的密密，有的long long。密密就是密密，那有的long long就是伊是有一点仔稀稀疏疏，有的无足捌，有的就日头照会过来。
躺会过来。那人要安怎表现呢？我是用开朗的朗，开朗的朗，那国语咱有一个讲很疏朗，疏朗就是不紧密的意思，人我是用开朗的朗，读这音念叫朗，讲的音会当朗，我甲转一个音叫做人那小论有的是写烧炖，烧开水的烧，那炖就是温柔敦厚的敦，倒边加日，加一个日边，这个念叫炖，伊是要形容早时的日头。所以讲呢，有人用烧炖，就讲迄早时的日头带一丝温暖。毋过我无用这两字，那我用的是啥呢？稍微的稍，温暖的暖，那稍微的稍就是讲稍等呢，稍等一下，我用这个稍，那暖，咱台语或者暖，温暖的暖，毋过稍暖这两字我起来甲做小论，安尼人会当望文生义。若这个会当呢，一般拢写野动迄是敢若有音尔，但是会当就是会的会不会的会，人讲会还是袂，就是会或者是不会，所以会当的会我是用会，用迄个会当就是应当的当，应当的当，这咱会当念做当，会当念做动，两音拢会使。毋过伫遮会当我甲用会当，会当袂当，足侪人伫咧写台语文的时阵拢用这两字。若是对台语文有用心，还是有咧关心的伊袂去用野动迄两字，因为无意思。所以讲形、音、义三项拢总具备，安尼我就会用。就讲会当这两字，会当形、音、义都有。天气袂寒，湖边的气氛无亲像入冬。咱做伴徛伫红砖仔路边，无都市的吵闹，有树林的清芳。林宏祖老师这首《来去湖边》，这个湖就是高雄非常有名的大碧湖，也就是澄清湖。所以，咱邀请高雄的文史专家蒋英雄、谢荣祥老师为咱来介绍美丽大碧湖。澄清湖呢，古名叫做大碧湖。大碧湖呢，伊原本前呢是念这个做工船的系统。有一个讲法讲是，因为呢，这个湖内有产生这个大粒的贝壳，一般可能就是残贝。但是因为伊佫有另外一个小贝壳，这个小贝壳即摆已经吞起来，变做中间平的这个区域。那么大碧湖呢，是战后的重新改建了后呢，变做澄清湖。伊的面积呢，包括陆地呢375公顷，湖面是103公顷。伊的环湖这个公路呢，大概长7公里。那么伫个澄清湖门口倒手边呢，有一个鸟松湿地公园呢，伊是2公顷。但是原来小碧湖呢，吞涂就变平原的一部分。那么澄清湖呢，有背景，过去来河背景的，甲凤山的背景有点异曲同工之妙。这背景呢，第一个是梅龙春晓，第二是曲桥吊月，第三是柳岸关联，第四是高丘望梅，第五申诉鸣禽，第六湖水佳气，第七山亭揽胜，第八蓬岛永金。那么澄清湖内底还有一个叫澄清路，这是较早蒋介石的行馆。因为伫民国50年到55年当中呢，蒋介石这个老总统呢，伊拢是住伫西海湾的行馆。但是因为西海湾迄边呢，因为海影声伤大，吵到伊无度困，所以伫民国55年搬去这个澄清湖澄清路来伫遮住。因为每年黄埔军校伊的校庆，伊拢会落来。咱做伴
坐伫这恬静的湖边，所有的烦恼拢会当甲放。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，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，林鸿祖老师写诗，赵英雄老师讲解自然文史，专门去电台制作，讲师主持。非常感谢你的收听，咱下一届再继续空中再会。